因为其实我有这个参与过两次 open mic 嘛，然后第一次的时候是分享这个军犬的故事，第二次分享那个自己的牛奶自己救，是因为我觉得在做这件事情的过程当中，有蛮多的体会啦。那个时候其实我除了鲜奶这件事本身以外呢，我想要带给大家就是能够去知道说不要被自己受限，不会害怕说 OK， 就是好像不敢跨出那一步。第一个非常紧张嘛，就是完全出乎我意料紧张，因为以前这个偶尔会有一些演讲机会，但是没有真的很紧张过这样。然后这次就哇，这个没有想过这样。那后来参与发现哇，也认识了非常非常多这个不同领域的一些讲者。然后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收获非常大，因为以前在这么多的人里面，好像你做一些事情会让别人觉得你很奇怪，或者说哇，你好像很大胆。然后，但是发现这一票的讲者里面都是属于这样的人，所以一起站上这个舞台之后，就会反而有很多的火花。我觉得这是在参与之后，或是参与之前，其实没有想过的事情。它是一个引子，因为短短的六分钟、八分钟，其实不见得能把很多细部的事讲清楚，但是会让你觉得有兴趣之后，你就会开始想要再去了解，然后去上网查一些资料，发现有些洛农他会拿着这段影片去给这个其他的朋友说，你看这个就是有这个也在产业内参与的人来把这整个故事告诉你，然后让你可以理解说，其实有一些事情不是他们想象中这样的。我一直对于就是在TED 这样的一个平台能够散播出去的力量，我一直觉得那个是很大力量。举例来说，这几天也因为 Open Mic 的一个讲者就是陆爸爸，他有帮我协助我安排到一个国小去分享。那在国小分享的过程当中，他是给小学六年级的毕业生讲一些这个未来毕业之后的一个职涯的一个发展。OK， 那其中有一个老师在讲说，如果这300个小朋友里面有一个他听到了这样的故事产生了改变的话，那 maybe 他就会再去影响下一个300个人。那如果今天这场演讲完全没有开始的时候，那我自己的这些想法，还有我看了这么多的影片，最后集结出了我做这件事情，也永远不会有人知道的时候，那就永远不可能有那1%的人继续把这件事做成属于他自己的故事。为什么要推荐大家来参与？就是在决定你要决定参与的那一刻开始，你就去思考自己有什么故事了。OK， 那如果你还没有故事的时候，你会把你原本的一些小故事，让它变成是一个动人的故事，或者说你其实原本有一些故事是你从来没有想过那是一个故事。OK， 那也透过你自己去思考你自己有什么故事的过程，然后发现哎，原来我是一个没有故事的人的时候，那会不会你觉得你后面的人生那就应该要去发展新的故事？那如果我这一步永远不去做的时候，那我每一天就会一天过一天，一天过一天，我也永远不会去思考我自己是不是一个故事的人。If not me, who? If not now.混，从小到大，各式各样的事件都塑造了独特的你，也支持了你去做一件和别人不一样的事情。我们今天早上都听到了，这是一个共同参与的时代。从今天开始，我们去思考、去观察你身边发生的问题，无论你是在哪一个产业，看到问题之后，问问自己：我能怎么开始做？我想和大家说的是，你注定要做一件只有你能做的事情。2016 Open Mic 6月1号就开始报名了，我们邀请你一起站上这个舞台，说你的故事，分享你的好点子，现在就开始报名。